Nice cat， 点击订阅我们吧。猫小帅，故事开始了。画蛇添足。有一个人，他想请大家喝酒，但一壶酒几个人喝肯定不够，一个人喝才会有些剩余。于是他决定让大家一起在地上画蛇，谁先把蛇画好，酒就归谁喝。大家找来树枝，在地上画了起来。有个人很快就画好了，他端起酒正准备喝，发现别人都还没有画好，就一手端着酒壶，一手又接着画。他一边画一边得意洋洋地说，我还可以给蛇添几只脚呢。他在给蛇画脚的时候，另一个人已经把蛇画好了。他夺过酒壶说，蛇本来没有脚，你怎么可以给它画脚呢？说完他扬起脖子，咕咚咕咚地把酒喝完了。那个给蛇画脚的人只好眼巴巴地看着失去喝酒的机会。做多余的事不能锦上添花，反而弄巧成拙呢。不要走开哟。